欢迎两位哈。结婚20年了是吧？对。有几个娃？2个。男孩女孩？一样一个。今天谁要来的呀？今天是我要来的，主要是我们2个结婚20多年了，然后现在我发现我跟他价值观上面，还有对子女教育上有很大的分歧。同时我觉得他这个人情商特别低，而且说话特别横。我觉得我真的是现在每天特别不开心，很压抑。怎么不开心？怎么压抑了？比如说吧，在之前我们分开过一段时间，不是真的分开啊，就是说我在唐山，他在老家，我俩呢各自打拼。最近这段时间呀，我在唐山已经站稳脚了。异地生活3年的时间了，我感觉着是时候到一起了。所以呢，我让他过来，他还是不想过来，还是喜欢那个舒适圈，不想离开那块儿。然后我就说你过来吧，你尝试一下，万一你要是喜欢这里了呢？然后好不容易就把他说到过来了。那过来了以后呢，然后我俩就生活了将近1个多月，我发现真的是我们哪儿都不对劲儿，很难融合到一起。你们之前等于两地分居3年，是这意思吧？对。分居3年的原因是什么呢？因为原来呀，我们2个在我们老家那块儿，然后我就觉得没有什么发展了。我这人吧，不愿意去选择安逸，我想着去打拼一下啊。然后我就把他叫到唐山，然后我俩就开了一家餐饮店。但是呢，由于经营不善，然后就倒闭了。倒闭之后，然后他就老拿这件事儿老提，老是把这个事儿放在嘴边上，真的是让我然后呢下去。然后就此我俩就分开了。等于夫妻2个人一起从家乡到了唐山去开饭馆，是这意思吧？对。饭馆开败了，夫妻之间达不成共识，丈夫就回家挣钱带娃，妻子就留在唐山继续发展，是这意思吗？对。现在妻子觉得自己在唐山站稳了脚跟，让丈夫过来，结果发现这一过来不是那么意思了。是。就是他吧，让我过来分居这么3年了，我也不适应这个市里的环境，我这人本身都是嘴笨嘛，人生地不熟的，不如在老家好一点我现在就是把他给叫到唐山来，然后跟我生活了这么一段时间，我发现我俩真的很难再相处下去。咋就相处不了了呢？咱就情商低这块说吧。结婚这么多年了，从来没有给我买过什么礼物。这块我不争他，但是最基本的，我也是个女人，有时候我也喜欢浪漫呀。比如说他来了，我们2个吃过饭，去楼下走走，然后就想牵着手往前走，他就会很不耐烦的把我手扒拉一边去。这么多年了，你还知不到我的性格吗？我就不喜欢别人牵我的手，我走道也不太自然那样。我又不是其他人，有啥不自在的呢？我就怕呀，让朋友看着，反正我的浑身呢不自在。不是你有啥不自在？这是你老婆吧？是我老婆。那你有啥不自在的？我觉着有点浑身不自在。咱这事儿过去行吧？我早上起来了，心情挺好的穿一件衣服了，然后我就问他，我说好看不？然后你就说衣服挺好看，但穿你身上就埋汰了。根本就是嘛，你天天的买那么多衣服，橱里的柜里的全是你的衣服，咱们多大了，没有必要说买那么多衣服了呀。但是你必须要理解我呀，我现在做的是一份销售的工作，形象非常重要，所以我有几件衣服一点都不过分。有个4、5件换的不就可以吗？为啥天天老买呀？还用我天天说你吗？说你美呀，好看呐，太假了呀。等等，我问一句啊，那她到底美不美啊？美。那好不好看呀？好看。这话假不假呀？但是总让我说就有点假了，偶尔说一下还行是吧？老让我说，肯定你了吧？但日常生活中真的特别轴，然后吃饭也是老挑我这上1天班，然后我做完饭，他还说我做饭不好吃，那我给你做熟了就行了呗，你还挑3拣4的。你做的饭就是不好吃嘛，该咸的不咸，该淡的不淡，那菜真的没法吃让我。哥们儿，谁做的饭好吃？要我说呀，他不如我做的好吃。那你为啥自己不做呀？我没有时间呢。那你这3年在哪儿吃的饭呀？在老家我爹妈。爹妈给你做的饭。对。我没有时间做。所以来媳妇儿这是挑呗，是这意思吧？对。你较这劲的夫妻2口子，就为这点事儿啊？关键是这3年以来，他带着儿子回去了，然后我带着闺女留在唐山，然后呢，我这段时间呀，
我也攒了一些钱啊，然后我呀是想把这个房子给固定上，因为我看到了一个特别好的地段。就在唐山买房是不是？对，我觉得房子特别好，安居乐业嘛，总得先有个房子，有个落脚的地方。我就劝他，我说你把老家的房子给卖了，然后你过来，咱俩一起住。然后他就不同意。我肯定是不同意买房，为啥呢？在那嘎达人生地不熟的，还不如老家好呢。老家倒有几个哥们儿朋友的，在一起喝喝酒啥的，打打牌都挺好的嘛。为啥非得搬到唐山市里来住啊？再说了，万一混不下去，我回老家还有个落脚的之地呀，不能卖老家的房啊。那你干嘛老想着不好的地方呢？现在我的经济条件已经完全允许咱们在唐山落脚了呀。反正我就是不愿意卖老家的房，我也不愿意上唐山市里去住，我不喜欢那种生活啊。你愿意跟他回去吗？我不想回去。行，我听明白的第一个大冲突、大矛盾是关于未来，我们俩不在一个调调上。还有别的吗？然后就是孩子方面了。女儿学习成绩非常好。然后现在呀，我想去把她送出国留学。然后他就死活不同意。不是读大学了还是？就是高2，马上就大学。我特别希望能够让他深造，然后回来能够改变他的一生。女儿自己什么想法呀？女儿也非常愿意，但是我的钱就是只能就是说一部分，我还是需要他一点点支持的。当爹的当然应该支持。对，就他这点他就死活不同意。我为啥不支持他？你不知道啊？咱家的生活条件，那需要多少的钱呢？那您这要努着可就不好了。但是他只要掏出一点点来，我现在基本的收入已经完全可以满足孩子了。你就哪怕掏出一点点，咱们辛苦个3、4年就把孩子供出来了。再说外国有啥好的呀？在那边人生地不熟的，有啥去的呀？但是王姐家孩子就去了呀，人家混得现在挺好的呀。咱跟人家可以比吗？人家老公是老板，我是啥呀？我只是个开货车的司机，我也没钱供他呀。现在这教育就是望子成龙，望女成凤。我希望孩子有更好的将来，我愿意让他去。行，这就算对于孩子的未来也不在一个思想路径上，是吧？关键是儿子这块儿，儿子跟着他，还没上完初中呢，人家就把他给规划好了，说上个班什么学点技术。他不学习，我有啥办法呀？我硬逼着他，他也不学呀。只有让他学点技术啥的呀，以后他可以混口饭吃啊。你让再逼着他去，他也不学呀。那你这当爹的是干啥的呀？我也老说他在家呀，他就是不听啊。我现在咋弄啊？我现在的工作也很稳定，有着自己的小团队，然后收入也稳定，我完全可以让你们过来的。可是我真的不喜欢那种市里的生活，给我压力太大了，我不喜欢去。就是你已经不太想改变自己的生活方式了，是这意思吗？对，我觉得呀。我现在目前的生活挺安逸的，也挺好的，开个车也挣点钱。不是你去市里住，不是一样可以开车挣钱吗？但是我不喜欢市里那种生活，都是跟陌生人打交道，我不喜欢那种。在家，我总归亲戚朋友都在老家。那老婆不是在吗？他那圈子我人都不认得，我自己不能老跟着他一起待着呀。那你不跟他一起待着，你跟谁一起待着呀？不是，就是我出去的时候，工作的时候。我不能说还得列了我老婆去呀，都是我得自己出去呀。我在老家的时候，全是朋友们、哥们儿们，所以您是也不想回去，对吧？对，我不想回去。最重要的一个原因就是啥呀？他对我母亲说话态度特别僵硬，因为我母亲她精神上有问题，精神有障碍问题，所以呢，我就是母亲一直跟我们一起住。我特别希望她对我母亲的说话态度有点转变。然后你每次都什么样啊？动不动就摔脸子。现在你妈这种程度，你自己看看，她能行吗？但是你不知道吗？她能听懂吗？但你不知道吗？在我姥爷临终前，我姥爷就跟我说了，你妈得的这病就是招人烦的病，你必须好好照顾她。是你答应我的，照顾我一生，让我妈跟咱们过一辈子。为啥你现在你又嫌弃她呢？但是她这种情况真的不允许在咱们这儿待着。就拿她做饭吧。饭端上去了，但是火没有关。你说咱们住楼房，万一着火咋办呢？那你就不能好好说吗？我跟他好好说，他能听懂吗？不是，老太太现在跟谁住啊？说了半天。在跟我住。这3年不都跟你住吗？没有，在老家。
是我照顾她的，然后最近搬到这里来了。哦，等于你在唐山市里打拼的时候，我跟女儿一起，她跟老家。哦，跟丈母娘他们生活在一起是吧？我没有，都是我天天照顾她的。哦，那就可以，人家照顾了3年，你还怎么着啊？但是他这样说话僵硬的态度，我真的受不了。所以你觉得这日子没法过了，是吧？是。那您觉得呢？我觉得呀，最近在这3年，他变化的很大，穿的全是名牌，真的跟我不适合有点。这穿名牌没什么呀，人自己挣了钱啊。他经常说我物质。我觉得他这个人呢，确实是特别的物质啊。见着一个人就叫美女啥的，帅哥，这显得多假呀！我真的有点看不惯啊。因为我工作每天压力特别大，我真的希望我到家有个温暖的家。我希望他说话稍微有所改变，2个人在这里慢慢闯的，一定会越来越好的。反正啊，我就是不愿意啊到市里这种生活，我不愿意去。行，听明白了，听老师们分析吧，一起进入丘比特问卷。其实你们2个人的事情都可以理解。那么当2个价值观开始冲突的时候，很多人会下判断，你的价值观更高一点，他的价值观更低一点。其实不是的，如果你也这样想的话，我觉得你也错了。价值观没有好坏高低之分，就相当于一个人爱喝豆浆，一个人爱喝咖啡一样，你们说的不是同样东西，不代表你们谁对谁错，谁好谁坏。我觉得你们现在最大的问题根本就不是2个人要不要生活在一起，你们最需要考虑的问题恰恰是孩子的问题。孩子的这件事情上面，我给2位的建议是什么？就是我们可以去影响孩子，就用我们的价值观去影响孩子，但不要强加于孩子。就不要告诉他我一定是对的，你要听我的，你读完初中之后你就给我去学一门技术，这叫强加。你可以影响他，但不要强加。好，这是一个。第2个，给孩子相等的机会，让他做自由的选择。女儿，我有条件，如果你能考得上国外的奖学金的话，你可以出国留学，但不是强送他出去。包括儿子也是，告诉他，唐山这边的高中，只要你愿意，是可以来读的，哪怕是你高中考不上，来读个职高也是可以来读的。要给孩子们一个改变自己人生的机会，不要因为自己走不出那个圈子，你就去强行影响他。也要给别人足够的尊重，不要说你必须要跟着我来。看清楚自己的生活的现状，足够的尊重孩子的选择，这是我给你们的意见。谢谢。刘先生、刘女士，你们好啊！这世界上唯一不变的就是变化，人都在变。你们分开3年，3年完全分居，还在2个地方分居，一个人带儿子，一个人带女儿。最重要的就是2个人现在好像似乎都没有想要妥协的心。你们想没想过，我要让对方变的同时，我自己能为对方改变什么呢？这就叫妥协嘛，就跟谈判一样，你让一步，我也让一步，那我们这才能谈得下去。如果我一点都不让，那你说这有什么可谈的必要呢？然后我想跟女方说的一点是什么？确实您在这3年当中可能用了自己最大的努力，然后得到了一些小小的成功。你刚才提到你说那个谁谁谁家的孩子出国了，我觉得你现在有一点点是虚荣心在作祟。我觉得我有能力让女儿出国啊，你看那谁家他们家孩子不也去了吗？我女儿也得去。而且再一看，你看我带着女儿，女儿就学习特别好，你看你带儿子，儿子初中上完都不想上了。所以我觉得您也是有一点虚荣心。你说让女儿出国，可是女儿出国也没有足够的经济实力，大学要念几年，念完还继续再读吗？你算过这之后所有的费用吗？你觉得这些年一直不会变，你一直能这样挣钱吗？但是你这样挣钱，你不还得需要先生支援一些吗？但是有了压力才有动力呀。只要他学完回来，他的一生都会改变的。你怎么知道外面好啊？你去过吗？你只是看到了人家好的那一面，你没有看到不好的那一面。所以我觉得你们2个人最重要现在问题就是考虑清楚是否愿意妥协。如果谁都不愿意妥协，只想要让对方为自己来改变的话，那基本上没有再继续谈判的必要了。好，谢谢。我特别关心你们2个唐山，然后老家这个距离是多远呀？
100里地不远。100里地，那就50公里是吧？对。如果开车的话，1个小时也到了是吧？对，到了。那我个人觉得，目前可以这么来干，你们就做周末夫妻，因为你们目前在你们不同的环境状态下，差异越来越大了，非得生生的一下子凑在一块儿啊，天天得吵架，都挺别扭，这个看不上，那个瞧不起的，总觉得自己是对的。周末夫妻的好处是什么呢？大部分时间你们各忙各的，各自发展，你不能断了他的圈子，那是他的人生。40多岁的人了，到一个新的地方再结交新的圈子，那不可能。尤其他的工作开车就一个人，平时没什么交际，最后心情不好的可能是他。你呢，在唐山发展的不错，回到老家断了你的翅膀，那你回到老家可能无处伸展，这对你也不利。周末夫妻就是两人一段时间能在一起，而且距离不是很远，这样的话呢，彼此有个适应过程，咱再发展不还得定期回老家嘛？毕竟好多朋友亲属还在那儿，对吧？这边呢也尝试着来看看老婆她的圈子，包括唐山，你也去了解了解。这样的话呢，你也有一个适应的过程。走着走着，那你们如果觉得都不错，再来决定会怎么样，别一下子就这样。包括孩子留学其实也是一样。我也非常同意尚涛老师的观点。留学无可厚非，那都是自己的选择。但是有一点呢，就是如果要通过透支，要通过几年的辛苦这样的方式留学，我觉得还要慎重一下。不见得国外的就一定最好，一定是适合才是最好。还是那句话，如果说咱目前条件没到那儿，硬撑着往前走，压力再大的情况下，那矛盾就越多了。生活刚好一点，所以说呢，夫妻之间正好多一点的交流。希望你们这个时候呢，要稍稍的回归一下家庭了。意见不一致没有关系，聊啊，相处啊，磨合呀。我觉得这个时候，是这么一个状态，好吧？刚才主持人问说你2个孩子是闺女还是儿子的时候，你说一样一个。这2个孩子分别跟了你和他们的性格、人生价值观截然不同。的确是一样一个。我问男生一个问题啊，你觉得你老婆这3年在唐山辛苦吗？辛苦。你心疼她吗？也心疼过她。你有过实际的行动去帮她吗？偶尔的时候我也花点。我不是指偶尔的时候，其实你内心迟迟不愿意来，也有一种自卑在作祟。对，你口口声声说他一天到晚先生美女穿名牌，的确是有些虚荣，但也映衬出了你内心不敢接触那个世界，对，你觉得自己格格不入。因为这层所谓的自卑和格格不入，其实你缺失了对妻子真正的关爱和心疼。我知道。我问一下妻子，虽然你总是说你的先生不求上进，情商低，你承不承认他照顾你的母亲照顾得很踏实？承认。那我再问你一个问题，你要他跟你一起过日子，你是基于什么考虑呢？你是因为思念吗？不是吧？或者有这个原因，但不完全是因为思念，有因为家庭完整的原因，但我觉得更多的原因是希望他能够继续成为你的贤内助，是帮你照顾你妈，料理好孩子。你也许不要求他能挣多少钱，希望他来帮助你，因为你已经把自己的能力各方面的感觉凌驾于他之上，否则的话你对他说话的语气不是那样。所以在我看来，只要生活在一起，彼此虽然说工作变了，但在家里面的身份角色还是跟我以前一样，那你还能过到一起，明白吗？就是你外面的工作你怎么变没关系，但我回到家我还是那个他，对他的态度还是跟原来一样，我相信他是愿意过来的。对，你说呢？你们好好的想一想。总而言之，不要为难了孩子，就这样。孩子去哪儿其实都不好说，就上个技校也挺好的，啊，学门手艺，留学当然也挺好的，
所以人家说，对孩子最真正的爱，不因为他做出了什么成绩而爱他，说他好和坏吧。你们两个孩子都在最重要的人生节骨眼儿，儿子初二，闺女高二，你们俩能不能先把两个孩子的事儿达成共识，然后再解决你们俩的事儿，可能就方便了点吧，是不是？你们俩是能把这件事儿沟通了，或许在婚姻或者叫情感当中还能看到一些希望。行了，时间留给你们吧，一起进入抖音真情60秒。我通过几位老师对咱俩的看法，我可以原谅你，我也希望你能回到我的身边来。我为了孩子，我愿意退让一步。我尊重你的想法，我希望你也有所改变，让孩子有个好的未来。所以说我希望咱俩好好的过下去。我真心的希望你能够有所改变。我还是希望咱们有个完整的家。咱们看看《爱的记忆箱》当中藏着怎样的爱的记忆吧。哇！你放的鞋？对，他每天上班天天看着啊，高跟鞋啊，看着他也太职业了。再说了，他个子高，我比他矮，想让他矬一点，站着也舒服那样。给他买双平底鞋呀，是让他脚踏实地的，不要那个好高骛远的了。他穿着高跟鞋呀，确实不好看。穿着平底鞋以后，我俩走在一起也舒服一点。行，就是自己个矮。哎，这算听明白了。您那是什么呀？我这个是一个药包。啊。因为呀，他之前开货车呀，他出过一次车祸。然后他的脚有毛病，我就希望啊，他回到家的时候呢，能够泡泡脚，按摩一下。毕竟是家里的顶梁柱。然后在出车祸的时候呢，其实我也想过，我不应该要求他那么多。我感觉着那段时间，我就在想，不失便是得，只要他存在，我就觉得家是一个完整的家。所以说我不是说心里没有你。老婆的话，好好想想吧。请回吧，两位，谢谢。来，请关门，请开门。回哪儿过呀？是回老家过还是回哪儿过呀？我愿意听这位老师的，先做周末夫妻。好，来，有请我们的小话筒，有请。谢谢。来，见证属于这对夫妻的浪漫。